鲁比喜欢旅行，他总是和最好的朋友自行车一起。我在哪里？等等，自行车，这看起来像童话国家。树上有棉花糖，还开了棒棒糖。哦耶，棉花糖雨。我一直想看魔法糖果，耶！做一套彩虹装，将缎面料剪成裙子。用蕾丝装饰裙子和上衣的两侧。头发上有戴耳朵的蝴蝶结，欢迎来到糖果世界。用花边、小绒球和珠子装饰鞋子。这个糖果很神奇，把娃娃变成了彩虹小马，我就像变成了甜点。现在我属于糖果世界了。寒风是从哪来的？哦，他们在这做冰淇淋。嗨，我是独角兽。嗨，我做的冰淇淋最好吃了，试试吧。我从来没吃过这么甜的东西，你想知道我的秘密配方吗？当然。派对很顺利，今天查理是 DJ。 举起手来，一起摇滚，气氛越来越棒。 Go yo yo yo。 哇哦，他知道怎么办派对，他是人们的焦点，女孩们一直在看他。这很有趣。是的，这是最酷的派对，你不觉得吗？谢谢 DJ， 这群人，我第一次遇到这种事，好像被下了咒语。哦，雾从哪来的？不是吧，帅哥变成了吸血鬼。我爱上了吸血鬼吗？查理，我也爱你。我总是忍不住看你，我的心是你的了。什么都不能阻止真爱。做红色上衣和黑色裤子。哇哦！剪碎片做时尚紧身裤。用环装饰吸血鬼的翅膀，加项圈、红宝石吊坠。重要的细节：黑色斗篷。Wow. 吸血鬼把查理带到森林。但你是吸血鬼，我只是个女孩，我不能这样生活。把我也变成吸血鬼，这样我们就能一直在一起。查理，但是这很危险，付出生命我也愿意。吸血鬼咬了女孩，她晕倒了。我做了什么？但转变开始了。她变成了吸血鬼。你看起来很惊人。我带来这些以防要用。修剪头饰上多余的，粘上脚，用彩虹巧克力米装饰，粘小绒球和珠子，加华夫饼角。啊哈！我有礼物给你，希望你喜欢。真好看，很适合你。比起冰淇淋，我更爱独角兽。欢迎来糖果世界。多美好的一天，天气总是很好，心情也会很棒。每个人都喜欢玩、跳舞和唱歌，但我最喜欢在秋千上吃冰淇淋。这就是童话故事。选择一个 DJ 设备，这个怎么样？在泡沫塑料上画轮廓，加泡沫纸，用吸管做腿，珠子是按钮。这个设备是我的全部生活。变成吸血鬼会提升我的 DJ 技能。夜晚是我闪耀的时刻。 DJ 查理，我们爱你，你认真的时候看起来很美。我们一起试试。 OK， 吸血鬼学得很快。第二个 DJ 设备准备好了，跟着节奏，我会帮你。物质很疯狂，我们是很棒的团队。我不需要自行车了。我有个更好的。很棒，把它变成冰淇淋车。玩具轮涂成白色，
用泡沫纸盖住盒子，木质绞盘做树冠，涂丙烯酸漆，用丝带做屋顶，看可爱的小绒球，夹贴纸，用轻粘土填充模具。我们做了彩虹冰淇淋，有动圆锥体，现在有最棒的冰淇淋了。卢比，看这个，哇哦，可爱的冰淇淋车，现在是你的，去城里，这里有最独特的口味，其他地方肯定没有。哇哦，谢谢独角兽，我很高兴。好运朋友，游乐园很有趣，快来买神奇冰淇淋。我们一直在等你，最爱神奇冰淇淋了。我可以要彩虹草莓吗？我要祖母绿。OK。给你，不用找了。哇哦！过了一会儿，一大群人聚集在车前。今天很适合买冰淇淋。我赚了这么多钱，可以去度假了。在雪纺织物上剪细节。衬衫好了，我们用了一些吸血鬼魔法，只剩一条皮带，我用丝带做一条。查理去晒日光浴，但他忘了吸血鬼不能在阳光下。啊，我融化了，好烫。亲爱的，我保护你，在树荫下会痊愈的。衣服可以保护你，试试吧。谢谢，现在感觉好多了。为查理做帽子，切塑料盖子，盖上这样的装饰线，在黑纸上画轮廓，画一个宽圆，塑造海滩帽，别忘了丝带。宽边独家帽将保护你不晒到太阳。你又忘记自己是吸血鬼了，这有顶帽子会保护你的。啊哈！哇哦，是真的，耶！现在吸血鬼也可以享受海滩了。呜呜！用丙烯酸漆涂塑料容器，有很多可爱的贴纸，用它们装饰浴缸。涂上胶水并撒彩虹泡沫球，安装塑料腿。吸管变成水龙头，这个彩虹浴缸像甜点。我的早晨从温水浴开始，这是糖果世界的特殊仪式。首先放热牛奶，然后是我最喜欢的音乐。今天选哪个？我想要彩虹早餐，看起来很美味，需要搅拌。完美的温度，肯定会补充能量。挑容器，打珠子当做腿，在吸管中安装水龙头和旋钮，做溢出的热胶。吸血鬼浴准备好了，在海滩上一天后，吸血鬼需要泡澡放松。哦，这一天，我等不及洗澡了。不要慌张，这是果汁，它让我复原。用粘液填充微型玻璃杯，珠子添加到偏斜器，装饰饮料，用棉签做吸管。饮料准备好了，成功了，我在海边，真是奇迹。这是调酒师。Hi. 我想喝点什么，菜单在这。我想要一个水果冰沙。过了一会儿，用爱做的冰沙好了。我请客，谢谢，太神奇了。嗨，我需要凉快一下，我太热了。给你冷饮会有帮助。哦，是的，他救了我。我总是忘记自己是吸血鬼。很高兴见到你。我也是。彩虹女孩和吸血鬼 DJ 完全不同，
但他们都享受海滩边的冷饮，生活充满了惊喜。